好，要明天才能进。我想说，现在不是一堆双十一的那个虾皮上面都可以订，然后都有优惠。有些我又不会玩游戏嘞，股票上下上啊，六号上下来，六号是谁？我啊，我要开喽，跳不起来。二号是谁？给我滚下来！二号是阿旺，我知道。操，来喽，来了，好过分哦，开来就骂人，吴小刚过分，夸张哦，好短哦。啊，太多人了吧？这种情况是怎样？找弯，找弯。小哥睡了，快下来。不要。真的是刚，真刚睡醒。我进去，摇他，我摇大概1分钟。摇哇，摸哪？六号。我是狂敲他门，一点反应都没有。因为他睡烂了，然后敲睡死。你要敲他的脸了。我应该把猫丢进去。最近，猫咪敢过去吗？我昨天，我昨天遇到一堆神经病，我真的要发疯了。最近遇到一堆神经病，我的天！怎样神经病？有比你更神经病的人吗？对，真的很可怕。我晚点跟你们说一次，那真的太可怕了。好，没问题。有多了。出花 ，Go。上次是玩到哪里啊？我看一下，不知道啊。最后三关，特殊公园，没颜色哦，吗？对啊，没有颜色是干嘛？完了，还有四关了，还有四关居然没事啊，不知道有什么制定，我以为是五关之类的，过五关嘛？什么意思？五号下去踩按钮吗？五号先动吗？五号先动，应该是那个吧？我们其中一个会爆炸，然后踩地雷。哦，所以五号先去，五号是，对啊，小雨先去踩，挑一个，挑一个踩吗？对，挑一个踩啊，只有一个会爆炸哦，好刺激！哎呀，哎呀，没事，这个还好啊，最近那我们要，哎哎，哦，好超烂的，你要十块是超烂多，就是这种下场，怎么？看，哇，这玩到十点玩不完吧？我虽然可以，应该是可以记位置吗？你去踩一下那个嘞，我觉得应该没问题吧？我刚没有去踩同一个，刚是踩这个，这个，阿发发可以踩来看这个。我要这么晒啊？搞不好真的是，再一踩到，走多晒一晒这颗，那个，你硬要走那边吗？不走左边吗？很远，因为左边不是比较近吗？帮你标记了，蹦，你看看。哎，你两球，那真是靠运气。这是我很帅，我就说，吴小空有什么资格讲我？吴小空，阿旺刚是在那边埋地雷啊，阿旺。什么？你要走这个？我埋那里。下场。来帮大家踩一下哦。就这个，你没事。二四哦，好紧张哦。紧张啦，团团，紧张嘞，越来越大喽。哎，没事，没事。你们要把它踩满，齐心协力哦。哇，好好很好。完了，你们要输了吧？那一颗应该没事吧？没事没事，来来来，我也还没哦。哦，谁啊？完了，你们死定了。你们死定了，紧张了哦。我才不紧张了，阿旺。我会有什么压力呢？这个不是我能决定的。哎呀！你小心，不要踩这个。如果现在玩踩爆会怎样？我在想，我觉得感觉会出发要吗？要玩吗？来啊！我先进去了。我要先走了。先走喽。敢不敢？白痴哦，是重来了啦！烂的要死，靠杯，再玩一次，再来一次。我们玩太快也不行，是不是？太顺利了，没有节目效果。对啊，真的哎，怎么会这样？怎么会这样？哎呦，来喽！应该不会这么衰吧？ Yeah. 哎呦，小猪！哎呦，我为什么你可以？哈哈哈哈哈！怎么是我？怎么是我？哎呀，小雨那个了，哎，作弊之下。我知道啊。我觉得这
个比较有演员呢、啊。哎呦，这个爆炸都可以去抽卡，抽死抽。没想到是我是演员呢、啊。哎呦，我觉得这颗是炸弹，哪一颗好？他是踩那个。对。你怎么可以不听欧洲人的话呢？来，欧洲人再飙一个，再飙一个，再飙一个，好，你再飙一个，我去抽一个。是一个是跑去踩吗？不是不要踩吗？跑去踩，跑去踩。哎呦，没有了，没有了，没有了。这个了，再标一个。没有甜甜过敏。然后叫我踩这个是不是团团？对、啊、对，还是上一家叫下一家去踩那个啊？哎、欸，好好好，来小空小空聊一聊，小空指定。哦，那个，好好，我给你甩锅，甩锅在别人身上。没错。嘿嘿，哎、欸，这个，哎、欸，小猪哎，哎、啊，这个，这是反击刀，给别人决定的、啊，可恶，军运长官在别人手上，这颗，哎，来了来了来了，哦，哎呦，哎呦。来一个，好、哦，没事没事，哎、哦，呀、欸，操作我们要小心，哎、欸，不要踩到，好，好走了，我很紧张、欸，溜了，快逃啊，重来一次，还好哎、欸，都很好哎、欸，来喽，13-2，这啥？是什么？啊、什么东西？哦，我们要做他的动作，然后按。哦哦，做右边的动作，然后格子哦，大家一起跳，按跳，大家先按跳，有没有？我要维持到那个数哦，我要维持到最上面，对对对对对对。哦，好，我哎，所有人都跳，然后都要跳。啊？他所有人都没有哎，然后四个往右，四个往左，没有。对对，一半的人往右跳，一半往左跳。我们就左边的往左边跳啊。他感觉是。边往右边边跳和边往左边跳，懂吗？右边，哎，对对对对，哦，大家都要跳，左边的往左，右边的往右。要按住方向吗？一号，你为什么往右？一号在左边，一号看左边了，好吗？没有，我一直在看我有没有跳，你知道吗？他是不是要同时啊？没有啊，你就往右要一直按着，你要我有啊，按住方向，左右要一直按住。哦，有没有？这什么？这什么？这嘞？我靠，这好难哦。这个也太麻烦了吧！啊少数人跳。右边的要我看一下，一个只有一个。那我们左边三个，五个右边，五个右边。那我去右边好，然后谁要左边？然后一个跳起来，一个跳。哦，我跳起来，我已经跳起来。对，然后三个左边。不要发，那个不要跳，发不要跳。对对对对，有了。一半，各半。哦，这是啥？跳，两个走路啊，两个跳，然后走路啊，好跳了，哇，几个？五个跳吧，五个，哎，跳了，好了，哎，来不及啊，没事啊，再熟悉，再熟悉，再熟悉，等一下啦，五号怎么走右边？啊，两个左边，被清狗砸，我完全听不到，没有，五个跳，一二三四，哎，到二号左边，对，二号，二号左边啊，哎，四六八右，四六八右，嘿，哎，几个跳？一二三四五七个，七号不要动，好，有了，好，再来是，其实他跳可以按住左边，七五三跳嘛，七五三跳，好，然后七五三左边剩下右边吗？对，其他右边，好，大家全部左边，七五一二三四，全部左边四个跳吧，然后我们四个跳，左边四号左边，有了。全跳，全跳，对，左右分，右边，三跳不要看右边，好，往左走，四个右，然后一个往左边走，好，有了，一二三四五，五六个左，
六个，六个。小空，我跟你是网友、啊。然后七五三一二跳吧，七五三一二跳吧，对吧、啊？对。一二三，对啊，六个左。哎、欸，四号。对、啊、对、啊。四号。四号左。好。五个左。七跳。五左，好。好。阿、啊、发不要跳。哦，不要跳，我跳。嗯。然后，三个右。三个右怎么？四六找一个右，八怎么找一个右？八右，哎、欸，好，然后嘞，少一个，找一个左，找一个左，这个没有三号，三号，我走开，我走开，我走开，左，全部左，全部左，然后全左跳，全左，八号右边，八在，八 baby， 把眼睛眯起来，哎，全跳。啊，那好，全跳，好，你们指挥我一下。好，七五三一二左，六八右，其他左，六八右，对，看少的，然后压着压着，对，看少的，压着要压着，所有人右，七号左，对，七号左，所有人右，然后一二三四五六六个，最右边两个不要跳起来，对，请他跳起来，好。然后三个跳起来，三个跳起来，其他往跳左，八其他往左，八跳，八跳。就压应该压着就好了，压着上按着就可以了，上按着就好了，按着就好了。对对对，七两个左，其他右边。七五左，其他右，然后好了，七跳。七号跳，偷偷控制你。最后两个右边，最后两个右边，其他要向左。向左，二号左，发发左，发发左，发发左。走路，对，七五跳，三号后面往右边。好，发发往右。对，爸爸按右键，要按住右键，方向要按住。OK， 应该是六八跳吧？我看一下。哎，好了。哎，是左边四个往左。哎，右边四个往右啊。好吗？八号往右，其他往左。然后跳七五三一二跳，到二号跳起来。谁多一点跳，那不用那么多，不用那么好。好，四个。好，发发往左，七五三一左。发左往左，左边。好，很棒啊！小空，小空是要不要走？小空在干嘛？吴小空是不会走，我没有发现时间还在动。我们全部人都说要快点了，请问你是七五三一跳？七五三一跳，哎，要走吗？要左，左边走，然后八号右就好。好，这是我痛苦，我不知道在干嘛。没有，我要跳吗？坐左边，不要，反正就是我们就好。在做事的左边到右边啊。七五三跳，七五三跳，然后坐左边啊。你是左，其他往右。对，其他往右。四号，四号不要闹，四号不要闹。三个往左，拜拜，我们往左。好 ，OK， 好。然后六八右。一二三四五六七，然后八号不要跳，其他跳。八左跳，对，要跳吗？对，要跳。要压着，按左边。哎，多一个，还好。好，全跳，全跳。发发右跳，发发右跳。后面往右。哎，发发左跳。全部往左。全部往左跳。到二号跳起来。对，控制发发就好。好，跳起来。左跳，对。左跳，好。全跳，全部往右，发发往右，七号 ，OK， 好，不要跳，不要跳，不要跳，发发往左，到发发往左，二号往左，好，八号往右，其他都往左，往左跳吗？不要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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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好了吗 ？OK， 好，对你们在说什么？这个到底是我的？没有，他就是那边右上角的指令，就是有几个左，几个右啊，几个要跳这样。对，啊，我们刚刚是从左边到左边，在做事。对，而且我还是听不懂，我听不懂。不要超你过。哎，这什么球？好玩嘞！哦，打球，保护那颗球吗？保护那颗球，不要丢球。天哪！哦，哇！哎，没关系耶。十六岁怎么啦？不行啊，十六岁，卡又卡住了。哎，我觉得刚才卡住的不错呢。我觉得卡的不错呢。不是啊，可是他卡着数字不会跳啊。对，太好了。
我障碍，我不会弹球。那个不是那个，这个我也很不会。汤姆熊的那个吗？冰球。我超过以前那个打弹珠的。对啊，中过。那个叫有了。他那个叫冰上曲棍球，我之前有玩过。不会的，全新都玩了，好喜欢的。我之前被他打到耳垂，我也是。痛死！超痛！我没玩的球都飞过来打到我。Oh my god！ 哦，你是谁啊？你谁啊？你是谁？我看到了，我看到了，我不知道是谁啊！我找到我，那边都不是我哎！我找到我了！啊！我是谁？我不知道我是谁，我好烂，找不到我，我找不到我，可是我不是我，我不知道，我不知道，我完全不知道，我以为我是我。你谁呀？哦，我知道，我找到我了，没有，我就决定先不要动了，反正大家都会动。我完全看不懂。那我跟你想不懂。你先把自己往某一个方向，然后开始做一个固定的动作。哦、好了好了，想办法找。哎，我谁？这不是我，我找到了，我找到了，我找到了。不要，他是我，是我。我找到了，找到了，我知道了。好，你左右快按，你就知道你是哪一个的。不是，我刚刚也是这样，然后所以，谁？你谁啊？没有啦，我以为用滑鼠点就好了。哦，不是，小猪，你烂透了，你是谁？我居然用猜的，是可以这样玩？那你下次大宝了，你下次大宝。过了耶！你这样直接抢的呗，好扯啊！一直在这里啊，真的哎！恭喜获得小猪一张。哦，哎，好，哎，这啥？你变胖嘞？我是方块哎。啊，我变胖了。哦，是被射到会变胖。对，要把左边那个变方块啦。哦，好，把左边喂胖，来把我变方块，耶，好。帮我变回来。你要自己，变回来自己按就可以了。哦，好，变我，对。那上面，变六号，变六号，不是六号，不要那么自私，变六号。什么意思？不是，我们要叠过去，那个会。不是，是上面的刺，我们要挡住变成上面，我们要变成方块。我们要叠上去拿钥匙啊。对，我们不能，是现在拿不了啊。不是，要有电怎么拿？我们不能让刺碰到这个地板，这个地板很裂。所以我们要挡在刺下面。大家站一个间隔。那个被变成方块了，可以自己变回来哦，按一下空白键哦。好的。自己变回来哦。哎，你先变回来。只有两个人，换不换？对，五号你先变回来。小猪，哎对。那你射我，然后叫六号射你。哎，对。然后我先变回来。我是公头，来，那你变。公头帮忙。是公头，好。嘿，有了。有了。聪明，好强哦！干嘛啦？干嘛？好，大家都不要进去啊！好啊！好，变回来了？不是啦，我变回来被变啦！怎么不聊？吓死啊！哎，有了！六号还冲出来射一下，对，傻眼，跑出来打人，过分人，过分。哼，干嘛？等，这干嘛？这干嘛？痛扁，打地鼠哎，打地鼠，打八下，打地鼠。哦，蓄力完整打一下，有人被打死了啦！没有，他没事。哦，啊。哦、好大的地鼠哦！蓄力完整打一下，然后我们要打八个，是不是？对，哦、一个人要打一次、哦所以我们现在要在左边打八个，再过去右边。嗯，啊对啊，对，打地鼠。啊！他们弹飞啊！是不是 miss 一次就会从头算？对，所以我们右边的人要回来。站在这个深蓝色还没有没事，那个计算角度一样的。哎，要打两下，要打两次。好，胖的要两下，胖的要两下。先回来，他回来，这边。
哦，我来了，我来了，等，左边要先解决，再打右边的，你们右边两个怪来了，来了，来了，哎呦，哎，你们可以先打，你们先打，你们先打 ，OK OK， 那、啊、怎么有需要我们吗？不用吧？要啊，这要两下，这要两个，哦。那是怎样？巴西，巴西可被人打。不是八号，你在那边是要打个毛、哦？你撞到啦！你站在这个深蓝，我又说深蓝色是怎样？我脑袋坏掉了。对啊，很棒啊！你不要站在前，不要站在后面啊！你去旁边，我在内讧呢。好笑，气死我了！没有，没有，好笑！这一关怎么那么麻烦啊？好，三个要上去。哎呦，好，我上来了。站好。你是排，你是排球哎、欸？排球少年吗？上面要站六个吧，这个不打两下，没有他一下而已，他一下就好，哦、他一下就好。他这边是特别的，阿凡打右边、那個，阿凡你要打右边那个，还要同时打哦，同时打，Oh my god， 八个啊！所以你的就是左边跟右边那个了，左边跟右边的最。你干嘛？你还是球？小雨的小脑不太行，被当球打。不行哎！准备好了吗？好了，起点好了。我们要同时跳啊！对啊，我觉得你们要同时。不用，他只要出来的那瞬间，有碰到就好了啦。要全部都打到就好了。好，来吧，来，好，要这一乱吗？好，光头，CD， 好，光头没打到，轻轻松松了。哦，这个就没有人在数一，好像要去打嘞，没有，最好的就是心灵相通哦。哎呀，站起来，不要站起来，站阶梯吧，站。哎，等下，退点，要过去对面，有人要过去对面，上面打不到。好球！哎、欸，可以，左边四个，右边四个，可以，四个叠起来，快打！上边那，有人没打，过不去，好，回来了。有人打人，哎呦，会有击退效果是不是啊？会啊，他会往后退一下。人家现在是要斗殴秀是不是？之前到底我溜了。啊，四号不进去啊。四号就在搞啊，没有关系。四号想要继续打架，然后就继续打。绿安，我知道四号进去想搞我，还往后退。喝水，夸张哦。喝个水。啥？要干嘛？哦，又变方块。好掉血嘞！变肉饼。在工地要戴安全帽，真的要戴安全帽哎！哎呦，哎呦，我手速好快，七号怎么了？你疯到了？他应该是要挡着那个，应该是挡着两个人挡着，其他人哎，怎么？应该感觉应该是左边帮你。不对啦，应该是两个一组，上面的变。OK， 对呢，那个，踩好，应该一个就够了吧？我，没有，就带着走啊。你说点一个，带不走，对，八变回来。哦，不是那个六号往前走，然后变我。等一下了，设计。来，你说。OK， 小坤，你往前走，然后后面也是两个人叠起来，然后我往前的时候是掉下来前。没问题，没问题。好，王。等下，阿文在上面。啊。等下，不是，你是不是就想杀小坤？不是，小坤暂停下来，你相信我。我要笑死了。好杀。好冲！等一下。冲！美人色啊！等下，要上牌的啊！你们
来来来，好，可以可以。等一下，没有，我没有感受，没有感受到东西啊。好，哎、欸，我说那，我说走就直直走不停，好不好？五号准备射啊，预备走。对吧？二号就不要动，二号不要动，二号不要动。我不要动掉，等等等等等等，然后换右边，等等，二号过来，对嘛？感受到了吧？应该要这样子玩啊！自己变，自己变，自己变来，快回来！好，在空中做桥是不是？哇塞，好啊！空中坐桥，这应该是要跳下去那个洞，然后变成、那個。哦，那没问题。哎、欸，小雨往前跳，小雨用力往。啊。哦。用力。哦，我输了。啊，阿旺你是阿旺来，阿旺跳。连这游戏都要玩跑酷游戏耶。小阿芳，你那位置也可以射，往右边射。要前面一点，对对对。往右边。对啊。竹子跳。是啊。哎、欸，不是，你听我讲一下、啊。我快控制不住我的手，有一踩在我头上，我邪恶的意念想要掉下去。你说像这样吗？哎，下去。我控制不住我自己。快去，快快来！天啊！我感谢蓝月猫的揪团，不是怎么揪过来了？感谢感谢，不是你干嘛开过来？等一下哦，跳，哎、欸，有了，有哎、欸，谢揪团开台辛苦了，错过了啊，啊、哦、有，这个很棒，这个很棒，你们去吧，你们去吧。哎、欸，这边人好像三号去，好像人要很多呢，我们要叠高高，这怎么办啊？这样有办法过来哦！联动加油，好，感谢揪团，还需要一个，可以，猜我，应该可以吧？啊，有点顶头，有点难，对，保护一下，保护一下，保护式游戏，变成那个猴子。哦，好屌，什么意思？不行了吧？等一下，小飞大家都会过去了，会吗？没有，不会，这样子左边，小空，你，就你跳，我在射你。没有，好，有了，哎，那团团要不要重来？好，哎、欸，我跳你射我，跳到我头上吗？你跳刚刚，可以啊，好我跳你射我，应该可以直接跳到我，三，哎、欸，交换，你们叠起来，然后一个跳过去啊，哎，三。哎呀，对，哎，小雨重来，小雨重来，这样我们可以多一个人。对，很滑哦。没有，可以啊，够长，够长，够长。其实可以啊，对，应该是要这样子。那这边可以啊，用那个可以，不，可以，人可先叠吧，先叠看看，来弄个梯子。对，然后就是你们等一个跳再跳上去，上面两个跳，对，上面两个跳就好了，跳。对，耶！哎，哦，下面那个嘞！哎，是哪里的？小雨太开心了，小雨太开心了。好，走了，哎，不够，还不够呢。等一下，我完全没看到哎，他。啊，等一下，干嘛啦？来不及，不要急。对，来，大家隔远距离。啊，快叠起来！你不给有个助跑时间吗？很危险的。五号准备开火。好，五号开火。应该是开火才对。有了。你看，这样可以吗？极限的。哎，我这样，你们跟着上去。我可以往右走一点。来，这我们来赌极限，往前跳，然后射我。好，来，二三。还在飘嘞！这球飞很慢啦。球真的飞好慢哦。来，有啦，差一点，哎，差一点嘞。
怎么又变起来了？我真好，怎么又拦截啊？好扯哦！哎、我有了，哇，来不及喽！拦截，我们不用点的了。啊！哇、欸，差一点，差一点点，到底要多哈扣？来，一二，好，好，好啊，好啊，好啊，是怎样？是怎样？我准备了，一二三。哎、欸，不是小猪把小猪变起来了，我知道，变起来了，结果小猪跳上去了。我们只能在我面前那几个，有人把我想说我射，结果你跳上去射射到你了。射伞不是，我都拿散弹枪在打你，拿狙击枪哎。等一下，你们两个叠在一起，我要射死你们两个叠一起没有办法射。啊，我笑死！啊，我你要找要找要贴在一起才射得到啦。没有没有，你要早一点射。对啊，如果要这样抓底线距离，要贴在一起。好，来了，我贴很近，你不是打不到吗？哎、欸、哎、欸，说好的射呢？太近了会射不了，太近了会射不了。太近了，哦、所以你要隔一段距离，然后早一点射。好，那你我要走，我要直接走了。我走，我不停的哦。好，你看，我都射得到了。走了，走，来。哎、都有了，大家不要跳哦！不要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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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要跳！大家先离开。抑制住你们的跳跳那个哦。好，好，哎、欸、哎、欸，下面，好好好好 ，OK。干嘛？你要大，你要跳大跳过去再，再那个。然后有，这好像有点太近哎、欸。应该还行，还行。哦、有了这样哎，可以两个哎，哎是有，哎呦，哎呦，极限跑酷，极限，有，四个呀，太极限了吧？考验大家跑酷的心脏。我的天哪、啊，多久没玩麦克还要跑跑酷哦？好了，小心要不要太兴奋哦，拜托。要把定住了，他阻止你。好，没问题，我在这里最安全了。在那边定住了。好，就这样，就这样，就这样。老子很过分耶。走了，走了，走了，走了。方块人走喽。石头人走了，石头人走了。没有啊，他就是想那个啊，所以我一直就等他，我就等他什么时候不想射，我在什么时候射。用小道具，使用使用。哇、哦，好可爱，是什么？哎、欸，喜欢跳楼了。送给他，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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啊啊啊！最底下的要往右边走啦。对，走。啊，其他人就变最左边啊，不要动。好，痛扁他，他过来就痛扁他啊！一号要抓距离，一号走。他会打人，欸、他会打人，他会打人，会打拳嘞，会打人。那我们是不是要给他一个拳头的空间？对，对吗？可是我们要站直一点吧，不然我们那个距离不太一样没、欸。他不跳，他不跳，他不跳。一个拳头，我不动的话会被扒到，我很怕。感觉还是要尽量垂直，然后对啊、欸，不然会你上面打到，下面打不到。你看像我这个就没打到，哎、欸，我都不知道可以走多远。哎、欸，怎么掉下来了？刚刚是被推下去的，害怕被打到，小雨掉下来了，他是被推下去的。帮大家微调一下。对啊，那我们就是轻轻点一下就好。哎、欸，好斜。好。还要还要好啊！哎，不行，打不到、哦。好像不能开直夸呢，不能站斜的啦。大家要站直一点，啊、大家站直的话，下面根本打不到人啊。哎呦，站直站直，哎，打到。哎、欸，你不是打人，对，切你对密室。还是就是。
下面的要控那个啊。好难哦，下面的好难哦。拳头好像会 把中间推掉、欸，就是上面还要微调，要回调，要微调回来，对啊，要微调回来。出拳的可能要自己往右边调一下。我可以走到底吗？不行，我们得走到底啊！看一下路，打不打？不行不行不行，不行不行不行，慢一点慢一点。哎呀，他这里太慢了。那是有距离，有底耶，到底了哎。好难，你说他那个走路有距离吗？有。这一条路就很短，一号会被揍到哦！哎，刚刚好像可以，就是上面那个回调。对我要第二个要动一下位置。嗯，好。哎呦，很直哦！然后这次很直哦。然后阿旺要输拳的时候，太早了，被你激怒了。还可以吗？还可以吗？刚刚有六个 miss 哎、欸，哇、哦，好近好近，哦哦，超近，我走不掉了，一定一定，哎呀哎呀，接过去，对，进度之拳，我没有拳头，可恶，每次打拳都有空，真的太好笑了，没等你。同时的密室超好笑，超白痴。默契在蒙古上面，耶、yeah ！通关了，就这还有最重最重的，你看最终超难的。对啊，就之前一代的，他一代的最终超难的。我上次哎，对，要一直跑。哦，好，啊，就我已经，请大家，我压住了，我压住了，就死了。快走，快点！啊啊啊！跳的。对，要前面的人要跳，然后让他前面的要跳一下，小这样。哎、欸，他是故意的，他是故意的，我看到了。有人想害死人，不走啊！有人想害朕，我有跳，我有跳。好走，哎、啊，被卡住，卡住了，踩在我头上，卡住了。那个怎么可以叠两边啊？没有，要不是快跑，快跑，快跑，快跑。上面的其实好像可以用跳的，右边好像可以站四个哎、欸，对对对，那左右那个啊，嗯，五号卡住了，不掉，哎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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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哎、你们如果要站上面，你们要一直跳，站、哎、在最左边，然后贴墙，然后开始跳，要贴墙要贴墙。不是，五号不用跳吧？希望他上不去。五号不用跳，五号你怎么一直跳？然后我害怕，好害怕啊！不是四号，你怎么不去左边啊？左边走都没人，大家都一直贴右边是怎样？大家都喜欢靠墙哎、欸！哎、欸，我靠！爸爸，爸爸，爸爸没地方走啊！我下不去啊，没办法。等一下，左边可以上，小野不靠左，不是跳不过去。分好四个人去右最右边。对，但是你看他会上去啊，对，他升太快了，你知道吗？好，你们上去，你们上去。左边，大家都是个位置啊，左边没人站，左边可以站啊，会怕、啊。对啊。你看，我决定我自己来这里。哎、欸，有人！哎呀啊啊啊！让他下去。加油！在他们下。啊，换我们了，换。就有我第二批的、欸。对。我是觉得，我要小心一点啦，因为他好像会回来。啊、好，我们两个打一下。哈哈哈哈哈！这么皮哦。很皮哦。不想说话。我想给他自己过了。对。好，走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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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啥？这又一样，一个看不要、啊。哎呦，前场当你赶快碰上他点，先碰上，先碰上，可以死了，可以死了，可以死了，没关系。你前面才是最精彩的呢。走了，开始了，跑过来，哇，你要不要虚啊？我决定在这边，还要跑，我决定在这边就定位了，准备了，阿姨，二三，快跑啊！是不是要上去啊？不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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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是。
不是，我们应该完蛋了，一个一个走，对，要一个一个走。如果只有两个人过去呢？不行啊，我们因为有画面啊，视角过不去，视角过不去，还走可以吗？你不能叠啊，因为叠了会卡住啊。对啊，叠了会卡住。两个嘞。两个，可是他要不然我们现在来实际演练一下，要怎么下去嘛？反正那个嘛。啊、哦，来，好，拿到之后，拿到，哎，小猪你走，两个下去，你别走到底。我跟你讲，小猪我们一定死了，小猪我们已经死了，剩一个，我们一定死，那这种尝试我们一定死啊，要直接跳哦，好了，就直接一个一个这样。不行，下去要再跳，下去的时候跳，所以说不能，不能踩头，再跳，跳，嘿，不能踩头，要这样，上面跳，倒的，倒的型靠左，嘿，就是要这样跳，然后再过来的，好，然后大家都跑回来，回来了，嗯，在下面，哎，工头要不要？啊，工头怎么了？工头拿钥匙啊！我拿钥匙哦，这么恐怖哦！工头来走，哎呀，你再站在他头上就好了。你右边点，右边点，右边点。好，右边，右边。好，准备了，各位。那个六号不要踩头啊！不要踩头啊！准备。走。一个，一个人，一个。记得跳。往左。好，他不会过来。有了危机解除，危机解除。门在哪里？门左边。下一个危机。左边。对，应该是左边吧？门在左边吗？我没印象。我没有印象因为刚刚右边没有路啦。不是，可是右边他会是门在左边啊？门在左边啊。好。可是会有锯子你们要小心钥匙先那个，等他。钥匙先。我们这边可以塞六个。对。钥匙先过。快过去。好，你先进去，好。来，先集合，等一下。等一下。没，贴边边没事啊，贴边边没事啊。对啊。害怕。走，全都跳，要跳，不是啦，在干嘛？两边，你们先站两边，可以等一下。你们怎么动了？全都动什么意思？很危险，底下赶快去啦！你看，是底下先赶快过去啊！不要！我要进去了，我好害怕。哎，压力来到这两位身上。对。我有好不好？轻轻松松啊，最终单卡不够如此。还有三关。哦，还能过？等一下过不了，就怪你了。等一下叫你记颜色，你就完蛋了哦。哈？五一二六。哎，干嘛？哎，啊，记颜色，然后往右边走。五一二六三四七。按下十倍时。五一二六三。我靠，那么高哦。好，那我们先去。我跳在五上面了。反正五先去最右边嘛。哎，我被挡住了。五根本就在最左边。我在走了。在哪里啊？为什么都是小猪按 space 啊？哎，我到了。一，好，我过去。可你们可要铺个楼梯耶。对啊。那就我往回走一点点吧。小猪又是你。哎呦，怎么推了？进展到进展，愚公移山。哎呦呦呦呦呦呦！三号，三四七八。怎么已经叠好了？等一下，等一下。哎呦！跳三下是不是？怎么突然推那么大？有在偷动？太多了，你还要去？等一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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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等
不要再动了，你按住你，我真危险。那现在该怎么办？那我们现在要怎么办？轻轻碰一下，那个八号轻轻碰一下。八号过去吧，八号轻轨，然后其他人往上。对，哦，好。哦，是不是它有一个按钮？哎，那是别按了，那是别按。不是你可以解掉。八号，你帮忙推一下。八号，怎么推一下就好？一下下就好。八号微推好不好？微推一下，微操一下。对对对，可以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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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以跳吧？哎，先跳八号，先跳。你跳了吗？你跳了吗？有八号跳，八号跳了。他带他去了吗？没有，没有，带他去就没了。对啊，好可怕啊！开始，我真的好害怕。刚刚有人是头盔啊？没有，不敢。哎，有人过去，我卡着，我卡着，我卡着，没我的事，我卡着，是啊。我卡这边，你们跳，如何？等一下，下面的不要推，下面的不要再推。我都没有动哦，我都没有动了。为什么越来越近了？可是现在能够推动方块的只是阿旺喽，对，只是阿旺喽。我已经离开了哦，已经有第一类接触了，我没有了。那没事，我也不会推到，那不用怕了。根本就这个已经不会掉下去了。不要该说你们厉害，还是要该说什么？说不要忘记。好夸张，要玩这么极限的，我怎么上不去啊？我怎么上不去？故意制造声音给阿旺听，有没有？为什么？那有那么多声跳的？耶！是啦。前面也有危险，大家小心。大家看一下。那我觉得后面感觉会有怪怪的东西耶。哎，没有哎，存档点，存档点，存档点。头上去的先走，先跑，先跑。对，短一短一短。碰到，有。疼到你不要动，疼到你不要动。你们怎么敢？怎么跳过去的？等一下。太神了吧！直接走上去了，好扯、哦！他好停在繁星头上，怎么回事啊？来了，看后面三个人了。很危险。不会，冰冰走过来，你走到底又不会死，走过来没事。对啊。路都把你挡好了，你们不要乱跳。盯了、欸，可是前面好危险哦、喔！等一下，先看一下，怎么办？看不动，看不动，先开眼，先开眼。没事，你说看一眼，怎么有人在那边？什么？没事，不会死啊，不会死啊！不是啊，他回不来啊，他回不来啊！好，我回去，我们回去，直接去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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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去死吧，去死吧，拜拜。啊！还敢偷下车啊？哎，怎么又带我下去死啊？还敢偷下车啊？凭感觉走。喂，打到了，打到了。阿发，换你。一步。好害怕啊！偷走一步。我没动，什么意思啊？我怎么都没动啊？我上去啊！我冲上去。我们是意识流啊！我感觉。等一下，先别下车。是不是等下要全部一起动啊？对，应该是。对对对。啊！踢下去了。啊！刚刚不就是这样子才自杀的吗？对啊，对啊，什么意思？还是你想体验一下？我看一下，你想要自私一下？那个记录点的声音，是我，是我。啊！小猪，小猪是我，小猪。有没有人挡住我？小猪嘛，你自己跳的吧？你是不是不想让我按？我不会。哎呦，是我哎，好。哦，你不要动，猪不要动，猪不要动。
有吧 ？OK OK OK， 好害怕、喔。然后敢不敢往右一点？不用啦，我试一下。好害怕，我感受一下。OK， 准备出发。来来，我来卡住大家。好，还是我再走一下。好，你走、啊。你走啊。等一下小猪先跳跳好之后讲一下，先到底、哦、我们到底看一下到底到底了到底那现在又走了按柚子吗不能你没有过，你没打我、哦。我在前面底下的、哦，你一定是有跳哦。没有，没有，没有。我刚刚站在上面的哦，你是有跳的、哦。我没有跳哦。啊，忘了，请按空白键。啥都好。你要感谢阿旺哎、欸，他帮你挡哎、欸。真的哎。现在没有要敢，没人敢站在上面，是不是？太害怕了。走了，走变这样。开车应该就差不多可以那个吧。好，开始亮，然后就可以下车。好，下车，下秒。好，秒下车，秒下车。我应该下来，我应该不动就好了。下来吧，下来，我也下。我应该下，除非有人踩在我头上。哎呦，哎呦，好，左边四个，往左边一下，好，一点点。微调，好，我按了五下，门开了，门开了，听到了，听到了，好，按四下，我按四下，我进去了，进去了，进去了，我这应该按个五下吧？不要，我怎么听到谁？我在干嘛？我在干嘛？我在干嘛？小猫就是你，不是就是谁？小时候我预测我应该进去了，就居然没有，跳起来了，你跳进去也不用按跳吧？按上啊！按上啊！哦，是，好玩，不容易啊！你学到我想阻止，被打爆耶！可以打爆队友啊！那确实。哎！哎呦！哎，又是大魔王，哦，又是他哎！哎，怎么两边都有？好呗。有人护驾。固定盾牌，固定盾牌。还有那个流，对不起，不小心打死了，不小心的，把一把打死，不小心，不是原本他不在那个位置嘛？我来，我来。哎，好，我可以把他打回去吗 ？OK， 我打右边。现在打到什么？等一下，小树。我要与世无争，我要在正上方。追踪弹，哎！追踪弹，小心！追踪弹都一直在追、欸，哎，一直在追我，什么意思？他叫追踪弹吗？可以追别人，拜托。没有要不死啊！对，我还记得哎，天啊，真的哎，我都忘记了。前面的进阶版，哎，后面一个打后面，一个打后面追踪杖吧。这不能，自爆哎！六号，小心！打爆一台了！有一台爆了！啊！我接，我接，太飞了！六号不要贴那么近，好害怕哦！多好！打到！就！哈哈哈哈！阿发！啊啊啊！小猪啊！他有火箭！我有听到遗言，他说阿发。阿发，我听到阿发，我是没有攻击啊，有那个火箭，没有火眼，对，然后他说阿发他就死了。阿华，先左边打掉，先打左边吗？还是？因为先打一边吧。对啊，打快一点。小猪，你要帮忙挡一下左边。小猪，你去挡右边。
左右，左右帮挡，哎哎，趁直盾排兵，哎哎，我被打死了，火箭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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欸，那个自爆弹就哎、那個欸，等下的自爆弹炸我、欸！阿巴阿巴生法阿巴生法，反应很快哎、欸！哎、欸，左边的是打不了，左边打不了，左边不会有啦有啦，还有还有啦，有有有有，最后一点最后一点，输了输了。啊！反击被打死了！啊！我一直找不到地方可以打到一下，先去后面休息一下。盾牌，盾牌恢复在那个。我要在这上面，这上面与世无争。受伤了就先休息一下。嗯。哎、欸，我是怎么受伤的？我不还扯到你了？好夸张哦！你是打左边的吗？你是怎么打到我？欸、我要躲那个，然后突然一往右边。哎、欸，对对对对。小雨，我非常失恋，最终败北。哇！还有苹果，还有苹果，还有苹果哎！还有防护罩哎！他觉得我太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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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给我一点 buff。他人也是不错的。我们苹果不是这手把，手把，我问，抱歉，手把想按下的时候给我转向，他会不会给八颗苹果啊？越来越多颗。没事，我被打掉了，他差点被打烂的。他怎么这边又补好了、欸？哎、哦，打到了。咦！哎呦！他对，我感受到你身体跟着扭了。我害怕，那你就下属了。怕鼠了。哦，他不能压着，可恶，手腕好酸啊！好了，好，转头的时候大家注意点。不要，你室友，我有看到你室友。完了，被抓到了。不是表演的那个，不是我。阿爸没有看到，不要再笑了。但是我就离开，让你被飞弹炸。小心飞弹！呜呼！哎，真的！哎，牛了！耶！啊，轻轻松松。苹果、喔、没有，我们是输了呢、哦。我们是输了，轻轻松松。你先杀的。不怕没了。你以为投十块钱接喷是不是？哎、欸，我苹果了，好开心啊、喔！真是害怕，太近了吧，上面好像还是比较安全。不可以这么近啊！屁股。我会挡，我会躲，我会躲。真害怕，很勇哦，跑超前面哦。救一下，救一下！哇，你这样救的啊？拿盾牌，拿盾牌去打、欸！我不是，我有护盾啊。哎、欸，跑到面前！哎、欸，留个缝给我，可以去底下了。那个爆掉了，我要躲起来，我要躲起来了，有那个。害怕。飞弹好像两次都从下面射的哦，自己小心哦。对
对、啊，上面也会，上面也会。好，后来我觉得他是废蛋。对，他准备了。啊，干嘛？哦，哦，飞弹，飞弹！我是被打了。小猪是打了。小猪是，我觉得这个缝打的，他就是往上。这不是我们在这边挡，还是有地方子弹会打到我？我们要闪啊！我们不是在那边都不用动，就不会被打的。啊，我觉得盾牌吃这个苹果比较好哎。嗯。可以多挡一次。等一下，为什么？那么快就死了？什么意思？躲不掉。因为盾牌在急的吃。哎，我不是盾牌，咖啡。没数了。真是难关。干什么小猪？你干嘛？我在手指战队。你在打？你刚刚直接 A 了我一个脑门。好害怕你！啊，知道了，团吃蛋，就帮你扛，可以扛一下。他的护盾掉还会再升呢、欸，吃到那个对啊，很棒哎、欸。好棒哦！哎、欸，哇，这个挡不掉，所以他很猛哎、欸，你一看他的竹子一样，哇哦，竹子一样超危险的，超害怕的，你们站在小猪的前面，好危险。你太危险了，太危险了！我都炮弹来了，炮弹来了，炮弹来了！我看你这边开箱呢、欸，别老在你最危险，你最危险了。你们看起来都蛮危险的。对，你们都蛮危险的。哎、欸，二号小心，他等下射飞弹的。我要飞闪，我站很后面的。Sorry， 我光盾被你打掉了。好害怕啊！好恐怖哦！如果我们都不要有那个盾中间不要有缝隙，会不会挡得掉？就我们重叠，哎，六号，可是我没办法那个、啊，没有办法打他，会那个、啊，对吧、啊？他底下有那种斜斜斜穿上来，底下有时候会有抄袭，滴滴滴滴，耶！有这。不要再乱按了，好不好？好不容易打完了，不要再乱按了，打我害怕。嘿嘿，我怕了。泡泡，你去打我啊！来啊，来啊，我就是你的锅啊！太恐怖了！所以盾牌巨子，就你枕头直接给我打屁股。我所有台都看到你打在打我。这啥？怎么？这是很滑，这是很滑。我跳不起来，好可爱、啊！这是冰块、欸，冰块啊，要、嗯、要接力跳吧？好可爱的！哎、欸，要踩那个、啊，你要踩，要踩每个按钮都要各一个，靠背好滑！哎、欸，我们后面往前转，靠腰啊！对啊！啊！哈哈哈哈哈！起来，我才会笑，可爱哦！再试一次！哎呦，哎太早掉了！我在你后面，我在你后面推，我直接跳中跳就好了。我没有转，我好像没跟上大部队。大部队，开始加速！加速！哎、欸，我们跳的时候转一圈是不是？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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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哦，这好极限哦，等下。我一条，一条，一条，一条。啊！走走走走走。跌推我！我跟你说，是有人推了，后面后撞球了，撞球啊！这是技术活了，这关。哎哎，一，这边点。啊！好，走。啊！跌。停！不要再推了！阿团又在推我，不是，因为你们那边一直有
庞大压力，我很怕哦。好好好好，不是别的队，你要听到这个东西啊！冷静点，撞球撞球，不是为什么要骑在我头上？我要听，但是我很抱歉，我的错，我的错，拜拜拜拜。怎么突然有人回头一下啦？不要回眸一看。有人回眸了。哎哎，为什么在头上？为什么在头上？我被阿鹏踩到了。他没到不能先起跳哎、欸。我没有想到在别人头上的呀。真的小时候没动了、欸。别撞不要不要不要碰我！不要不要碰我！不要推了，到底是谁？怎么这样子啊？有人一直往右边打，滑了，我掉回来了，在我这边撞。等一下，他这边很远，不要这样。谁？你们好笑，后面直接。我走在头上啊！我怎么知道？我就直接跳上去。太危险了，然后离开门。等一下，等一下，有人没哎。欸不是小猪，你还是按动一下会比较好。要直接走。小猪，你还是要动一下会比较好。因为你拦住他们，他们会卡。对。然后就会踩到某个人的头上。我刚刚在努力看了，我不动了，我不动了。太大力了吧！我刚看到啊，好拉发、哦。他其实轻轻碰一下就会撞很大力。不要再撞了！踩头，不要再撞了！我一直按左啊，我一直按左。我已经踩到头上了，不关我的事哦。前面这边就是右边按到底，好不好？大家不要犹豫了，直接走了。你看小猪又不动。我动了，我动了。哎，有啊！开始刹车，开始刹车！哎哎，我已经没动了，我已经没动了。好好好，上头上，五号上。叫你上，不是叫你踩下去、啊。你说，你说上头、啊。上头了，上头了，上头了，上头了。你倒是慢一点啦、啊。真的上头了。哎。你会发现我。任人宰割！哎，上头，上头，上头！什么团？上头！什么团？什么团？上头！就上不去啦！上不去啦！你是跳啊？我操！好笑！好。来，小空上来，跳跳跳跳跳！哎、欸、哎、欸，有！我们慢一点，我们慢一点。上！哎、欸、呀！没、我这个位置，阿发很大，会撞啊！想跳，然后一直撞到。不是我们被推的。我知道。在上面往上跳的人，其实也会往右撞。嗯，对，所以要要慢，要一直往左，要一直努力往左。没有，最下面的要一直往左，啊，上面的停下来就停下来。嗯，好。好，物理上头，真的啊！你叫我上头啊，我就上头啦，有什么问题吗？确实，哎，确实啦，很听指挥的。太早了，太早了，小猪太早了，下来。进位，进位 ，OK。阿发上头，阿发上头。把我丢下！好，你们上，你们上，快点，快点，快点！我意思啦，跳不上去，跳不上去了。可不可以先平铺，先平铺，好不好？我觉得我们刚刚一个一个慢慢动，因为他太多人动了，应该四个五个就够，不用所有人都上去。任人宰割。好吗？
快大力点吧！哇哇哇哇哇！等一下，等一下，先停一下，大家都停一下，调整一下，调整一下。别撞！别撞！其实不能停哎，不能停，要赶快。别！都有碰到了。其实有碰到，有啊，有进步了。所以他其实只要碰到，马上就出来，就叠上四个人，四个人，四个人。四个就够了。四个人，四个人，不是，不是，不是哎。你要是要换前面的四个，是不是？别推我！别硬推，别硬推！哎，在哪里了？哎呦，我顶一下！哎，别推，别推，别推！哈哈哈！才碰撞了，我会发现这个屁股冷静的，请冷静。我是被左边的屁股撞到的，我没有动了。一个连环撞，我一边推我直接跳一下头上，吓死我了。被钢铁屁屁撞出去，好拍摄。哎哎哎哎！怎么没动？你没有动哎、欸，我动不了哎、欸，不会微调是不是？等一下怎么动不了哎、欸？有人怎么减速啦？你怎么又跳了啦？踩在你的头上啦！不是，后面会顶到我，每次都被后面顶死。来，你们开始你的表演。再一个，再一个。等一下，不要再冲。再一个。你不要再冲了，等一下。上不去，他上不去，他上不去。他上不去啊！他上不上去了。还是你就叠三个，然后两底下两个二段跳好了。危险的。哎呀！哎呀！前面有一些踩我的头，我只能减速。哎呀！跳过去，我跳就是上去了，我的手不要。你我愿意试试。好可怜啊，被牺牲了。突然问他表演一段才艺。哎哎哎！哎哎哎！大力大力，好大力哦！六微调，喂，要再一个，再一个！快快快，跳跳跳跳跳，直接跳！哎哎，有 ！Oh my god！ 走了，跑酷！呀！我的天、啊！我也有成长点呢、啊。没有哦，不好意思哦。就是最哈扣的一关了。好了，大家自己看一下自己按钮要踩哪一个。哎，前三个，前四个，前四个，前四个。走。都是大家跳走。抢不到头。哎呦，有点难过。大哥快跳了。我要往前跳的时候，我先退了他一下，我丢不到了。哎、欸，跳到那个平台，自己往左边走一点，就是确实跳上去往回走。不行，这关搞人命啊！我记得第一代的最后一关也是冰块。我已经忘了差不多了。哎，挤下去了。我要死了！三十六，这么热、欸。这么热，小猪，小猪，你前后都没有人哦，小猪，没有理由了，没有理由了，你前后都没有人了，怎么了，小猪，怎么了？怎么热？哎，我第一次敲车里好吗？怎么热？哎，有了，我们给他们一点空间。对，请开始你们表演。走啊，阿发来，阿发来，阿发来，不是你们再不走，我们就不行了。走啊。快！睡！啊，给你们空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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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你们先，哎。啊！这个，哎。我不接了，我快掉下去了，我快掉下去了。我们空间改了，好不好？社交距离，社交距离给出来。推你们。OK。不对。好。走。推。好，有。
对对对 ，OK OK， 往前往前，阿旺跳跳跳跳，好好好，来空间给出来，对对对对对，空间空间，太怪了，拉太长了，拉太长了。可不可以给前面一点空间让我走？对、欸，要给前面一点空间哦、喔。前面一点活路。看空间很长，是不是？哎，空间，空间，空间，踩不下去了。来来来来，不要撞我，不要撞我。啊啊啊！上上上上，哎，上上上上上，哎，跳，哎，是，空间，空间，空间，哎，但是也不能拉太长。后面要跟上，我后面，后面要跟上。有有有，你们前面，等一下嘛，小空，你要给前面空，你给我时间。有空间没时间。不是我没看到那格，没办法，我那格还没看到。有了有了有了，很棒很棒。怎么快？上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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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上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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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好好好，睡睡睡，好，慢一点吧，来我们紧跟上，平均分配一下，平均等一下，别撞，别撞。哈哈哈哈哈哈！你怎么这么急？等一下，那你快分配一下。没有，前面的人好急哦，真的。阿旺刚刚叫的很那个，但是其实最后是不是阿旺？快跳过去！我差点就被推下去，我反而说把吴小公推下去。平均分配一下这个画面，好不好？经典六号，没有没有动，完全没在动。好的，没有，我刚刚就是呈现一个啊，我就不要动，来等你们。不要动。好，好好好，大家靠前面。没事，我腿软了，抱歉。还是我这边等，左边收短一点，你们再往上跳。阿爸，你掉下去还没有跳？阿爸，你多了一跳，完全没有跳的意思。我怎么不见了？等一下，我为什么？你们要走？六号回来干嘛？不是啊，因为阿爸跳不起来了。退。哎，我怎么在头上啊？三个，第三个，第四个，第四个，第四个，我第四个，好好，好好，走走走，啊，上太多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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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四个连撞就会突然超大力，对，后面三个其实不用上去，可以等他们。等一下，为什么上去？有人减速，有人减速了。好的，中间随波逐流。哎、欸，好了，有了。哎、欸，我怎么跳过头啦？跳过头了。小空，睡。我有点下面在动。好，这边就要稍微刹车了，因为这边等一下。是有人已经腿软了，很难。现实跑酷，越来越快，越走越远了，越走越远了。对对对。第四个，我很怕。晚安，早安。Hello， 要跳喽。你小弟，小猪上不去，小猪把人推下去啦！小猪撞到，小猪把人推下去啦！好滑，距离不好抓。是有内鬼啊！那个真的不好跳。哎，等一下，有内鬼。那个很难跳啊。对啊，因为他一没有抓到距离，就会直接撞到前面。我第一次跳到那个，好紧张。哦，原来是你第一次跳。我现在阿爸好像有点跳不太起来了，他腿好像有点软。脚酸的。阿爸，如果你不放心，你就是上岸到底就好，你不要短岸，直接长压就可以了。有，哎，看大地，来来来。
可以过去一点点。啊，对对对对对。好，好，走走走。OK。啊，聚集，先给。等一下，你跟我，你听我讲，后面一直有人推我们。出来啊！对，后面要差不多第三个出现一半，你就要差不多了，就可以一口气跳了。想说可以在上面等一下。对啊，不行，那边等，那边要一口气，那边要一口气。对对对，要一口气。好气！来，可以前面一点点。你干嘛？等一下，等一下，等一下，想 Joker。好 ，OK。喂，哦，别走，别走。压缩一下，压缩一下啊！压缩，别，不要碰撞，不要碰撞。好，这边要一口气了。我感觉我要摔下去了，超恐怖！等一下，你往前走。哎呀！啊！摔到了！摔到了！什么？谢谢你，谢谢你。这边有一个三角形啊！谢谢你，速度。我没有速度了。谢谢你，我很抱歉。我失去速度了。他作者居然还让了那个放松警惕一下。他第一代就这样啊。哎呀，给他们一点空间，给他们，这是谢喽。OK， 出发先。好。哎，大家压缩一下，压缩一下。刹车，小心碰撞，小心碰撞。给空间，给空间。哎，不要等，不要等，这边不能等。好，这边可以等。好，这边跳过去，一口气。哎，对不起。哎，不是。什么鬼啦？他讲说这边可以等，没有。他讲说这边可以等的时候，我就跳下去。他说：“哎，可以走了。”我就踩在他头上了。所以你在我头上。哎，可以可以可以，我下不去。嘟嘟嘟嘟，对啊，我跳，我跳，我觉得要死了，死人了，死人了，死人了，算了，继续，死了，出来。后面突然拔山倒树而来，要死了、欸！不用全部挤上来，就三个在上面等就好了，四个啦，四个，要在最上面。哎呀！熟练了，熟练了。哎，给空间，给空间，给空间。不要挤我，不要挤我。啊，去。啊，推太多了。这样可以了，这样可以。啊，刹车一下，刹车。靠腰。哈哈哈哈哈哈！这很难呢。哦。来，大家自己找按钮。有了，好，走。嘿，炸胸膛呢？好，走，来给空间，给空间，我帮你做缓冲。好，等一下，等一下，等一下，哎，我死掉了！好，来给空间，给空间，给一点空间。哎，过多，压缩了。好，走，我等一下，点，我操！坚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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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坚持！速度加速，速度！小柯，小柯，小柯，过去！有了！我被踩到头了！小柯，为什么不过去？你，我等右边的先过去一点啊！不是啊，我左边没位置，左边不死啊！左边没有位置。哎！我好久没有在这边推下去了。等等等，哎！我刚刚以为我要掉下去了，没有。可是两个人推就会止住哎、欸，没有，他往旁边推，如果推到那个画面边边，他就会停住了，他不会再推过去。哎呦哎呦，好，发发可以的。你也不能等，这边不能等，发发上去。哇，还好呢，这边一口气，这边一口气。好，这边等一下，等一下，有人在大力，有人在大力，有人要回头，那边上去就要回头一点。哎，你刚好厉害哦，你那个哇，极限跳哎！
喂喂 ，OK OK OK。等一下啦，靠腰了。你 OK 啊？好。左边，压缩一下，王主靠边。等一下，玩一点速度。等一下，好。小观众到底要超大力的，抓小雨了。对，可以，我们一开始比较稳定，可以看到门的啦，没事。我们有在进步的，没错。好，我们看他谢谢我们几次。哎，掉下来，哎呦，来不及，没有办法喽，不好意思喽，没有办法喽，左边没有办法喽。那一下太大力了吧，超级大力，速度太快了。撒一下。哎呦！好帅哦！先刹车一下。速度不够，那边就是要这样按住，原本停的。对，哎呦，压缩一下。哎，对，好，有了。来，阿凡达。你别急。啊，对。有，我知道你急。压缩一下，我压缩一下。啊，走！哎，刹车！刹车！哎，吓死人了！啊，娘喂，还好我那个跳得快，超恐怖的，送到黄泉去。快，去球场，去！跳！头上的先过去，头上先过去。喂！好，没事，慢慢来，已经没事了。先开门进去。走了，害怕。你这样没有比较帅哦。压力给他小猪这边，压力很大。你这个超极限，你超恐怖，还敢皮呀？还敢皮呀？真的耶！我玩了一个半小时。我还以为一个小时之内可以结束。没有。他有模式吗？他好像有。有，还有其他的。他有种 PK 的吧？试一下。对啊，等一下试一下。去上个厕所一下。耶，恭喜！好呀！棒！又要棒拍手，恭喜！对，拍手。啪！好笑！哇，好大！罐头笑声，还有罐头拍手声。罐头拍手声。啊，他二代还是蛮好玩的。啊、我觉得二代还不错啊，我觉得他二代的记忆点比一代还多哎、欸，就是他还是蛮有新鲜感的、啊，对啊。一代我大概记得是害羞鬼鬼，我一代完全没印象哎、欸，一代我都还记得哎、欸，就是我都不好也是啊，我看过超多次，我在剪的，大部分都不记得，我只记得害羞鬼鬼，我记得最后一关就是。对啊，我就是也是这种一直跑的，然后有那个虫跟按钮啊，超多哦。刚刚跳到他头上不能被碰到，拜托。嗯，哎、欸，可是这次没有那个了，打砖块的。哦，他是改成设计了吧？没有俄罗斯方块了。对对对，那个俄罗斯方块超好笑的，超级掰的。下面只有三个，我被关到只剩三个可以叠，然后他们怪我，你为什么叠成这样啊？好像有这回事哎、欸，你这样讲我想起来了，我超小的了，我就是玩完哎、欸，然后我就说。哎，那我先把隔壁盖起来，这样我就有更多空间。然后大家就是对，然后另外一边的我左右都被盖高墙盖起来，然后就只有三格在那边转这样，超小的，想起来就神奇。不然怎么会没有这模式的、啊？回来了，气死我了！哦，回来了。哎，他刚好结束了，哦，东西算得很好哦，真的。嘿嘿，耶耶 ，good。
good good good。黑暗模式，开黑暗模式。哎呦，黑暗模式。来啊来啊，黑暗一下。阳明手 game。眼盲先帮我读到哦，没有没有，因为要重开，要重开哦。等你开亚明 no game， 等你开黑暗模式，黑暗模式怎样？不知道哎、欸，眼盲心盲，我们刚才不够忙吗？看你是哪一种忙喽？现在更忙了，这里。他一样哈，好黑哦，好黑哦，好黑暗哦。我先试试，对，好多、哦。再来三号发发绿色。好，我打个密码，等我一下哦。好黑哦，超黑耶。再来四号，再五号，来了，六号，我看印象颜色看起来比较清楚哎。对啊，对啊，这是护眼模式吧？对啊，真的哎，好棒哦！结果等一下继续玩就不护眼，会闪烁有没有？进去全部都是黑的，对啊。哎，黑暗公园有欧式关，全新二周目，他死一次，他被自己死掉最多次，哎，妖兽嘞，怎么那么过分啊？哎呦，吓死人呢！马林喵模式，对，马林喵，刚有东西掉下来，对，有个刺掉下来，打这么小心哦，没有，站在人头上，我是右键按着呢。哎呦！我下来了、欸，为啥？哇，好阴险呢！阿发会死，他站在头上准没好事。冲啊！冲冲冲冲冲！按钮前面才出事，冲啊！对啊，你太怕了。准备好了吗？我准备。哈哈哈哈哈！真冲啊！好幸运的，小雨你要感谢我。突然在我头上呢，太幸运了吧！哈哈哈哈哈！该你推中了吧？那要怎么过啊？没有，就是我们不动，然后大家留个空间，然后按的时候，我们往旁边移一格。输吗？应该是吧，不然要怎么那个？不然六号不过来，画面卡死了。对对对对，六号，我按了，我按了。来，留个空间。好，我数到三哦。好，那个五号可以吗？可以。啊，准备三。太快了，超快！不是，他就是对着我们的头下来的哦。就是，然后是带着我们，我以为他就走过去，一下来就要直接闪。对对，一踩到就要马上闪。好，哎，干嘛直接闪是怎样？我觉得我们应该是有一个间隔，然后嗯，就大家都往前一步这样。好，第一排应该会死更快。他们有方法站在那个上。第一排走不掉、啊。嗯，好，好了吗？好了。一二三，哎，我觉得你三的时候不能马上踩，好像太慢了。我会有延迟。对啊，一个人一直动就不用空间了。哦，对耶。啊，大家同一个方向啊，怕砸到。不知道够不够快啊？可以，可是我们可以一直走就好，不用停下就一直走就好。可是黏着走，你会踩到前一个人、啊，你会撞到、啊。还是谁最不会，谁最不会躲去按你？谁死最多次是是？我们等一下看谁死最多次。等一下看谁死最多次啊！你就一直走啊！我就命运就交给你了。好，你就一直走吧。不要动。那我数一二三的时候，四才会踩哦。好，贝贝，一二三。好，我躲过了。那速度应该不能叠两个人。哦，对，阿旺也让你15次哎，应该是我吧，那比你少次数，没事了，阿桃也5次了，对吧？我也五次了，哎呦，那你去踩，那你去，去吧，啊，向左还向右走啊？啊，向左还向右？给个位置，对，向左还向右，等下撞在一起。二三四一样哦，四下去哦。好，
一，六号好危险哦，我可以不要在六号旁边吗？死超多人嘞！居然突然跑过来，害我以为被勒。不要在六号旁边，我其他都好。六号刚才一直在来回走，那个死不掉没？超危险的。我们两个夹他一个。来喽，嗯，来一二三，他不是四彩彩吗？是吗？他没有说、啊，我没有说、啊，他没有讲，他没有讲，他没有讲。啊，要见我，他就想看我们死，真这么心机哦？好啊，他没有说嘛、啊。我以为，那不然你真增加我们的死亡次数，他超贱的。好，四四四，一二三四。靠腰，我根这根没办法走啊，两颗在我头上。哎、欸，你要想他们在你头上，你就不用走了，对，你就不会死。不是，你是左边跟什么阿凡奇跟我贴在一起，两颗都掉在我头上，我走哪边都死啊。不是，我说来说，我知道，先夹了往哪边走啊？不是，来，两个并拢，然后左右散开，是不是？对。OK， 哎、欸，聪明哦。对不对？啊，发发就孤单一个人。对，没事，一样是、哦、往你那边踩比较快。好，一二三四，太不是我，我走不过去了。小雨没有视角可以走，我没有视角。我知道了，应该小雨你那边应该是要从贴着画面开始躲。对啊，贴着然后往右边。对对对对对对。没有那小猪就贴着我走啊。孤单一个人的应该在最左边那一个。对对对，小雨最左边那个要孤单一个。小雨是最左边，然后三号跟八号贴一起，然后二六贴一起。那小猪贴着我。过来一点。贴一起。要哦，我们可以过去。妈妈，你要过来一点，你要过来小雨空间。对。一样是哦。来准备，一二三。哎呦，进步了，进步了。我在进步是我的锅，我太早走了，我直接卡死胡小空，胡小空走到半步，哎你，没事，我就是这样迫害胡小空的那个人，一样啊，进不得我活哎、欸，嗯，对，一二。三四，应该是慢一点，两次走那么慢，好像是嘞，还好吧？四一二三四，就一二三，再往前凑一声啊！他这块也太不平。你三的时候，你发现他都已经扶起来了，然后你四的时候，我们都已经没路可以走了。那请看 VCR， 来啦，谁数比较稳定的去呢？再过去、啊、就没有，现在你在前面就你吧，过来了吧？那我要挤的，再回一点，按你啊！哎、欸，我知道，我就等一下啊，来了，是放节拍器吗？我就直接走，吓我！我就直接走过去踩哦，你们自行判断了，好，可以啊，好，没看到画面，我点不知道在哪里，走也先讲一下嘛。我好像是来增加游戏难度的，好玩的，好玩的，好玩的，可以掌握大家的生杀大权，好爽。那我也要，我也要。我们不是意识流吗？哎、欸，阿峰是要跟那个吧，小猪吧。然后发发是孤单一个人、啊，他画面没有，他画面要先到有按钮。对啊，反正其实。这一格可以直接跟着这个彩按，对啊，可以往右边走啊。你说直接走？对对对对对，最右边的可以跟着走过去。可以贴在我身上一起走，那就各边贴过去啊，对吧、啊？只能一个，你们大象只能一个，两个不行，一个不行，要几个？好 ，Hello。我觉得我会死，我觉得我会死、欸。等一下，那个搞错了，那个小猪你要去最左边，不然你等一下没有位置可以走。对，你们要去没有位置走。哦，那你们可以拉过去一点。哎、欸，你可以在左边演演 ，OK。好，可以，我可以。好，叠在一起不行，叠在一起不行。
好了，好啊，我今天想要杀你们个措手不及。一二三，可以，可以，可以，你好近，可以完全可以贴在第一个人后面，你这好近的，我完全是可以去死的，没有快抢右边的，抢右边的，抢右边的，还是我们就意识流，大家自己闪啊！看你大家自己闪，大家自己闪，自己闪！我们这个现在死第二个人呢、欸，好好贱哦！随便的啦。不是有内建的倒数吗？为什么都不用？不要！对耶，对耶，对啊，内建倒数，内建都不好玩，不好玩呢。我的天啊！你阿团已经死十次了，对啊，我好可怜哦，被迫害啦，可怜啦。对，我就看你们怎么会突然猜到，紧张喽，紧张喽，他妈！啊！赶快回头！我已经抓大小做的 tempo 了，还想太啊？啊笑！默契哦，超好笑！我刚刚有闪。你竟然给我回头！不知道你们想干嘛？这些小婊子！一天大失败的，在跟着我，哇，全淘汰！小醉不能过来，小天我就往前走啊！哇，走了三角形，他刚是有收回一下，他有收回去啊，收回去。小小小表示不好玩，没有没有，我已经放弃做反应了，因为反正应该差不多都这样。我觉得我们就是直直往前走，不要停啊！好，不要停。那没叫死，想干嘛？想跳啊？你回到个屁呀、啊！想哎呀，这是黄白心！哇，我那个抖抖，好恶心哦！白心，不是磨砂壶，不是竹子刚在磨砂我，我气不过。团团，团团你小心！原来是报复。团团你小心！不是，我们可以用倒数三二一，不要一二三呐。哎，我一直动我头，我就不会被打到了。那就要看他是三二一踩，还是三二一直接踩到啊？对啊，直接踩啊！一的时候，我一动就没事啊。来来来，贴贴贴，我们一起过去。我不相信你。那我哎，我居然跳过了、欸。看我们是过不了这关的。一直动就没事了，一直动就不会有事啊！我觉得一直动还是会有事哎、欸。没有，你一直动，你要踩到上一个人的路线。没有反击，不是我在看他动作，我没有看我在哪边。你要把我卡死谁啊？我在看右边那个小贱人在干嘛、啊？我就没看我自己了。他不是出发。对啊，好像来不及耶、欸，好像来不及哦，感觉上面会比较快迟到，对，上面会太容易迟到，太快迟到了。哦、这个直接更快，这个更快，这个更快，最快的那一种，是 speed run to die。好，我
我就跟着你了。太贴了！哇，你看这里。再次，好恐怖！为什么？快点呐、啊！反正都会有人死。就是你。怎么你都会在第一个啊？这么好，我不知道、欸，超刚好，那么好。所以他死最少次啊，我们全部人都已经二位数了。还是我们来，大家排个队来，排一个有间隔的队，好不好？他就一二三，就稍微有一点，对，然后直直走啊，不要停下来。想过关了，想过关了。那你往前一点。好，来了，不是，那压三二一啊。对啊，就前面那个三二一，然后大家就一直按住往前走就。嗯哼。啊！为什么间隔这么小？我间隔超小的、欸。为啥啊？你干嘛？你干什么？这个还是你就抬头直接他去死，直接他去死。哇！你竟然，你竟然躲过了！啊，不知道间隔吗？等一下，不是啊，这个不知道什么意思。等一下，间隔，就保持一点空间，然后大家一起往前走啊。对啊。这边可以的，小雨那个过来一点，小雨过来。七号中间有点间隔有点大，对，好，好。不行哎、欸，我觉得我会吃到竹子的那个哎、欸，哇，好不好？我不知道哎、欸，随缘的啦。你说这么近哦、喔？那我是觉得天就过了啦，对吧、啊？天就是卡关，有结的人终究是躲不过的。我们永远都卡在这了。我发现其实，所以往右边，从右边右边打嘛，啊、我就过了。我们要往右边走，跟彩岸流的人同时走应该就可以了。就是我，就是你看着他走、啊。对，然后准备好，要阿发再右一点，我没那个画面。好，你往前走应该就有了。有了。那反正好。一二三，不，塞什么站？塞什么站？塞什么站？啊，我没有事啊，没事啊，你没事啊，没错、啊，你没事、啊。你要牺牲到网络延迟这个问题啊？那个倒数那个比较好哎、欸，三二一那个，啊、那个存活率大好比较高呢、欸。我相信环星来了，五跟三有点近哦。后面太挤了，八后退，太挤了，太后退了。太退了，好，这样刚好，哎、欸，上就踩哦，三二一吗？三二一吗 ？OK， 起，我已经没在看倒数，我就是看那个最前面那个人脚有没有在动。对啊，我一直看最前面的，有，我就看脚有没有在动，好像比数真的要多了。啊，看脚动是不是？对啊，看脚。啊 ，sorry， 这不会杀他，他可以死最少次。OK， 已经有二十，他还在十九次。OK， 我控制住他了，我控制住他了。但等下死的是你，他不会死，因为他挡他挡他的死亡。没错。哦，我总觉得有点鬼啊！我不相信他，我快受不了了，真的不能按，相信这个不能按哟！你快按了，你怎么可以不按他？那你相信这个按钮吗？按了，啊，出事喽！出事了！好了，来，哎呦，哎，哦，我真的不看那个出发，看他脚比较快，没有是看，我是看上才按的，这个跳过去耶，我的天哪，来踩我过去吧，好，谢谢你，然后等一下，哇，你还没跳。你们也是蛮勇的、欸，这谁不跳哎、欸？我的天哪、啊，好狠哦！啊，我终于赢过了。小猪过来，让我踩着跳。没有啦，没有啦，喂，别走，不要，你要挡住他。我过去，过第一关了。好久，好久。
天哪、啊，也太难了吧！是地瓜了，没错，是地瓜。彼岸，彼岸，他也飞出来了吧？他怎么不是按钮？他是飞出来，对，他飞出来啊！别跳吧，不能跳，就是不要跳吧。最右边那个人跳起来，最右边的跳，对对对，最右边的跳一下。哦，注意哦，走着吧。彼岸，好像按了，按了就死了。好、哦，两个都会死，都会死，都会死。我在帮你们，很有实验家精神。我帮你们抢先体验了。OK， 现在游戏最喜欢跳我头，妹子，不行，不能抢你头。不，它有两种功能呢，要迂回一下，要迂回一下。啊？哎、欸，六号先跳一下，是玛丽猫，要跳是玛丽喵啊？玛丽喵。哎、欸，不对，那应该是要哎、欸，好用，不是要叠起来，然后要叠起来，对对对对对，应该是最上面的控制啊，下面都下面就是乖乖被踩就好。哎、欸、哦，我忘记了，不是不要跳吗？我忘记了。皮猫，几楼？几楼？乖乖被踩，乖乖被踩，来来来，哎、欸，你后退点，你后退，不是那太近，太近，太近，太近。哎、欸，再来啊，再来，再来，就可以下。你要回来一点。要回来一点哦。好，对对对对对。等一下，等一下，等一下，上面有个按钮飞出来，我就会笑死，笑死。来来来，要后退一点。对对对，哎、欸，啊，对的，重叠。这样子是什么意思？我们再往回走就好了。好好好。好，小猪，哎、欸，等一下哦，哎、欸，小猪交给你啊。哦，我有，还有，还有。还有、哦，还有、哦，这肯定有鬼吧？哦，哎、欸，啊，什么意思？欸、再见，他在跳、欸，哎，好吧，他迂回也是迂回、啊，没有，你啊，没有没有啊，啊，小猪，对对对对对对对，哎、欸，那个二号五号先跳过去，对对对，然后你们高的可以先过去，没关系，对对对对对，但是有人跳他会跟着跳、欸，哎，对对对，我们叠高一点，然后让上面的可以，哦对啊，也可以啊，你们三个叠高一点，他是可以从底下过，没有，我们可以比较稳一点，就直接踩上面就好了，啊，所以我现在跳过去吗？最后，等到你再过去点，再过去点，对，最后的最后的再抓那个，对。好像要抓了。好好好，小允跳，我看一下，我看一下。小允一直跳。你们其他人进门了，你现在进门了，你们现在进门了，嘿。然后小雨跳应该可以不用离那么近吧？你可以在旁边跳就好了。底下用走的啊，就是下来啊。对对对对，用走的。对对对对对对，跳。我天哪啊！你们进去吧。不要那么多人跳，不要那么多人跳。好啊，我帮你跳吗？嘿，也只有你能帮我跳。哇，这个比较快，对，这个比较简单。快走！前面都不知道在干嘛，吓死！危险！危险！我自己就会飞出来。马里奥，这个核弹的符号呢？等一下跳吧，我觉得我不知道左边有事，左边那个不可能，可是他来喽，跳他不是吗？所以对、啊，哎、欸，应该是这边先出发吧，哎、欸，还是我们前面可以先把它弄掉，有机会、欸，哎、啊，不是可以右边一点去引他，右边一点啊，不然来不及，速度不用这么快吧？哎、欸，可不可以？哎呦，哦，可以知道了，好像最右，好像最右，最右边才有办法的，对，那就是不要八个人都在右边的那个平台就好了。可以看到他吗？哦，有了，睡，好好好。要被炮弹炸了。对啊，有炮弹。哦。怎么有人这么自私啊？搞不好会过去，看一下。不会啊。哦，不会啊。红我。我是不是有人墙？我的人。这怎么办呢、啊？知道怎么办啊？那怎么办？一个人去引那个炮弹啊！啊，然后炮弹，然后引炮弹之后嘞，然后他去死了。那我们再想下一步，还是我们就先过去，他直接先往最右边走，因为他那个一直冲，就一直冲吧。还是他会慢慢过来啊？我们就叠一排。Hello? 不是 ，Hello， 你没有跳，有人上不来喽。那怎么办？你去引炮弹吧。你去引炮弹，拜拜。去引炮弹吧。去引炮弹吧，快去吧。对啊。
就发现有了有了有了，不知道什么，不知道哎、欸，这炮弹不太懂。可是炮弹那边角落它，它会卡在那边吗？它感觉可以卡一个，所以是前面有个坑可以躲啊。我在想，不知道、啊，先跳啊，先去、那個，还是我们就先叠一整排过去？你说一可以啊，一排过去，就是值得这样嘛？对对对对对对对。那其他就要跳楼，又不要走喽，又不要走喽。哎，有了有了，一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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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有人要跳过去那个弹头是不是？哦，我不知道，试试看啊，搞不好可以。你说踩他的头，然后踩掉。跳过去，不是，不是踩他，要踩，这是踩他，踩他，是踩过去。但阿凡直阿凡直接掉在他脑门上，对对对，一头撞死。哦，酷哎，多踩几下就没了。那踩一下就好了。好，踩一下。走喽。不是那个叠起来。到底是在急什么？啊！就我们叠两排好了。对啊，前面先叠啦。前面应该是玛丽喵，不是玛丽。玛丽，玛丽，玛丽喵。喵。玛丽喵。叠叠叠叠叠个两。那个过不去，那个叠不起来。对对对对。一号出来一点。对对对对对。哈不是八号不动啊，八号刚不动啊，没办法、啊。走走走走走。一二三，好，有了有了有了。你下去，然后要你下去，我们直接叠啊。对对对，不用不用不用，直接叠就好了。对，直接叠就好。直接走上去。这样子啊，对，然后跳那个弹头。等下五号，五号，等等等，停，五号，对，出去点，出去，对对出去，然后八八要直接往右边走，哦，左边走。竹子右边一点。对对对对对。对，等下八八炮弹就要往左边走，靠近一点之后往左边走。好。哦，所以还有什么？还有什么？小心！哎，要吗？小心哦！等下等下，哎，哦，等一下，贱人，贱人！我就说等一下，他不可能没有心，这么好心，一定有鬼！机车关卡，对啊。然后，你们底下出来一点，斜一点，这边先叠啊，没关系啊。有了，恶意，不是团右一边一点，没有没有。啊！我在右边，我就掉下去了。啊，不是小猪啊，讲错。是小猪对，好。哎，不会有事哎。走啊走啊走啊！上面风景很好，没事。Hello。Hello。Hello。猪子在搞，猪子在搞啊！我发上哦。好，来了。所以好。这边应该先偏下，先偏下。等一下，是我们这边偏的吧？要我们要我们这边偏套，我们这边偏套可以了吧？哎，有有有。哦，你想要都很简单，不要太靠过去那边就好了。好，不是那边有空气墙，要跳一下，要跳一下，要跳一下，跳一下，跳一下，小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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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能大跳哦，大跳就死了。好冷，还是跳一下。没关系，你死了，你死了就全部怪你。你都已经迟到了，你还要皮呀？最后一关，黑暗公园。黑暗公园。危险！头上有东西，头上有东西。先拆掉看，先拆掉看，安全。哎，那个方块下面有东西。对，稍微下面有东西哦。骗他。跳过去，不理他，不理他。哎。好，不理他。可是好像要推他才能上去。不理他呢？要推。不理他呢？那怎么办？带来东西。先往左边推啊！不是，先往左边推。不是，这边往左边推，应该推一下就好了。过来。可是没有，要往右边。不是，要往右边。那我们怎么踩？对啊，要往右边推。会有一个人留在下面。对啊，不是，是他的红色是左边比较明显，你往右推，你一定会中刺啊。对啊，那来吧。所以是先推一下就好了。好好，就这样，好。然后嘞，不是，我们还是要，你看一个人就跳不上去了啊，我们要往右边推啊。我是想说，要不要先把他推走去触发一下啊？就试试看啊，来啊来啊来啊。对啊，刚刚那个红色这样会直接看到，会直接碰到，所以要想办法看怎么推去触发。嗯，谁只要？朱棣王没有触发到，你头上有那根呢？那根要先触发掉，对啊。哎，等下还是叠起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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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叠起来。你说上面的吗？上面四个推，上面四个推，下面四个停。没有啊，上面推不动啊。可以啊，可以，可以。还有字哎，
他会飞起来吗？那个一号推，一号推，一号推。停！这样应该够了，够了吧？应该就可以跳过去了啦。往上面跳。对，可以啦，可以啦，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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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以。那你过一下，过去。好，过去啊！你要干嘛？过去啊！过去啊！什么？来来，变成小红。害很害怕啊！极限跳，好，一七。好，我在下面。好，那七个上面一个吗？下面就是所有人一起往前推。你怎么都在中间了？啊！上面有陷阱，好贱呐！贱人，贱人，贱人！这次又急了，又急了，极限速度，慢慢来，慢慢来，不急。这次先躲刺。好。對啊、他头上的刺啊，在右边点。没有没有，最下面的就好，不用叠，不用叠。对，这边才要叠。这边才要叠，对。啊，上面四个推。小光，你在干嘛？小光，哎，我来了。上面四个推。Hello， 嘿，好，你们四个推。再来。再一下。小光，你好像可以前一点点的。嗯，好，我前一点。好，这样应该就可以了吧？差不多了吧？上面一个不是，要小光，你先别在那边。小空跳强一点，哦，可以，好，可以了，可以。好，那你们跳。你们先，我最后一个。怎么看？完全预判到你的三次跳跃，笑，烦死！不要去推上面那个，那最上面那个不是我，我在想说，先不要推，因为，因为什么？没有，那也是那种。那个也要，我们先把上面跟刚刚那样推一下嘞。我刚刚是想要轻轻推一下。推上去，先把底下的推走啊。对啊，你那有人没动啊？四号不动，啊你们不动啊？就这样推就好了。对啊。啊，就下面的四号。下面有啊。我在看戏。下面要推下来。贱贱。还要先把楼上那个推下来。没有，应该是推到那个位置之后再推上面。对，推到那个，然后到上面再把它推，然后再推它。对，不然你直接先推上面，你也会被吃啊，还是一样。对啊，你一定会先被吃，因为它就在那个一推开就是。啊阿发，可以可以，这个应该够了吧？这应该够了吧？够了。阿发，最后哈。OK。你不要推他！哎、欸，有人在那边，有人在皮，小爽。好像慢一点。对，就看看那个啊，那个红色有没有吐出来？有字啊，我们其他往前走啊。对，给二号控啊，我慢慢走。就大概一个人的空间。好害怕、啊。四号嘞，小猪，好像快了哦，要快了哦。哎，一个人上去，眯到了，眯到，等下推一点，好，推一点，不可以一个人上去。对，我怕我踩到那个啊，没有，哎，对，哦，上一个，啊，把它推下来，把它推左边，推下来，不用推下来啊，不用推下来，往右边推吧，不然怎么上去？对啊，没有啊，我们这边的人要越过这一格啊，我们还要再继续往左边的要越过这个七啊，不是啊，这样会留一个人下来，完蛋了，对啊，等下先往左边，先往左边，不是，先往左，那个顶到了，先往左，把那个顶的往下推，把那个顶的往下，对，有人上去吧，小空推，推下去，往左，来吧，然后再持续推。然后一起推这里，小猪，对，然后再往右推一点，好，然后再去掉，把那个吃上。等下我靠，推，哎，停啊，小心，刺，我就可以了，可以跳过去了，好了，小心，哎，你不要急，你怎么下去了？掉下来了，没救了，那没救了，有救啊，再推回去啊，哦，要推去哪里？再推回去还是会死啊！对啊，还是没有办法回来啊。就是啊，没办法，不是推到我可以跳过底下那根刺，不可能啊！一个人一个人在下面啊！你那个就推下来的话，那也上不去了。对啊，对啊。哦，
那可以再过去一点，不然很容易掉下去。不行啊，因为这边就是三角形、啊。下面有刺啊，下面有刺啊，有刺啦、啊。我知道下面有刺啊，但我还没看，刚才视角还没看到那个红色的点点，不是吗？小猪有啊，哦、对，已经被小块的没有、啊，是还可以再还可以再过去一点啊。调音量，我刚才调音量，我刚才调音量，等一下来啊。可以吗？还要再过去？这样应该可以吗？试试看啊。不行吧？试一下。不行吗？好像有点难。再推啊，再推啊，是可以啦。喂，哦，可以耶，可以耶，赞哦。干嘛呀？就跳过去就好，直接跳，直接跳，跳线头过去就好了。你为什么？你踩盘线头跳就好了。啊，我想试看看跳这个吗？奇怪。哇，这样。那小猪你扣完我就推到底哦。那个，小心。就推一个人的局。不是楼上那个在干嘛？不是楼上那个楼在干什么啦？不是你可以下来，团团可以动一下吗？团团你没动了，团团。我不用推啊！不是我干嘛？我刚才讲我在调声音啦。可以了，可以了。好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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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再推一点点吗？不再推一点点吗？因为已经有那个了，已经有。那我往哪推？往左边，左边推啊！这边可以往后这边推，推到人头上。等下，先别推。后面的往后，后面的往后，谢谢。OK， 可以推了，可以。你不要推下来，好。然后可以往前。推，全部下来，全部下来。你小心。还是团团，你先后面。好，可以再往前一点点啊！可以了，可以了，他把他压住了。可以再过去点，可以再往前。有点不对了，不行了。到了。啊，跳吧，你先上吧。这不能失败。还是对啊，还是可以把这个七往右边一点。我觉得可以。不行了啊！怎么让七个人上去？可是我没有办法搭乘在那，我没有办法上去啊，没有办法。对啊，大家加油！不要推到这个，好危险。嗯，推到这个感觉下面也推不动了。哎，还是要推下来，不可能吧？哦，你说往左边吗？对啊，不可能吧？应该是往右，那应该是往右的。对啊，我觉得右边有鬼。哎，真的哎，好像要往下丢哎。我觉得有陷阱哎，我觉得有陷阱。我跟你说，我这边决定先一个人先下去的。有陷阱，你看吧。然后怎么推、啊？人家要怎么推？一样也是叠起来推吗？让阿凡下来，阿凡反正上面推他，不要用跳推的啊。哦，啊、可是有对啊，有难度。对啊，好了啦，我觉得不行了，要碰到了，我觉得有高度就跳下去啊。可是问题是像最后一个没办法走啊。对啊，搞不好右边有箱子啊。干、好难哦、喔，这没办法、欸。哦，你说最右边，感觉右边应该有东西啦。应该是有啦，不然这个太难了。哎、欸，这个要新颖啊，对，好好。哦呦，哎呦，哇，大力推！好、欸，你们先。好。好像出来了，好像可以了。好，先过去，我先过去。好。你要控哦。不是，可以了。嘿。过去吧。真害怕。不行，先下去看一下会怎样。去啊，对啊，反正最上面就先留一个人在看嘛。哎、欸，有倒数哎，没有他的啦，是暗的，对吧、啊？哦，还是再一个下去看看，对啊，再一个下去踩过去看看。对啊，就是对啊，至少两个人看一下。看一下有没有，小心哦、喔，慢慢来。我们往右边点，我看不到，看不到了。往右边点啊，我们往右边点。很深哎、欸，好像没东西、欸。再给你一点空间。可是还没有到绿绿的哎、欸。对。我们叠一个斜的，让它这样就可以。好像不行哎、欸，好像没东西、欸。有东西应该早就出现了，还是應該没有？哎、欸，都下去吧。这、我们就直接都下去，然后走到最右边算了，算了走。好，看一下。过去。我不能进，我不想进去了。有啦，有按钮哎、欸。猜猜看，按一下。还是按看。能踩的、啊，按一下。
哦哦哦，果然啊！哎，你过来点，过来点，过来点。哎，你们那个三号下来帮忙推，三号这样推一下，把它推下来。好好好，然后你就可以跳上来。其他人先进去啊。是呀，有九六九六，滚滚滚滚滚，阴险观看。耶！轻轻就算完全了，刚好两小时，这个太阴险了，抓时间，开心玩就好了啦。轻轻松松，还有三关。没有，他这就是特殊关卡，就是来搞人的啊，是来搞人的，对，对啊，啊，这个就没错，下次如果真的大家有新手再说啦，对啊，就再说呗，没错，太累了啊，休啦休啦休啦，再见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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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再见再见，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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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其实没有问说等一下要玩什么哎，因为我们那时候是到几点啊？七点五十几分都还在忙，想说哎，十点后有没有玩什么啊？没有问。对啊，不然就说来打斗阵啊，这样。没有，原本那个什么，原本他们下午在玩后事，然后就想说，哎，不然结束来玩后事啊。结果他们下午一下就玩完了，原本下午要跟他们玩。嘣嘣嘣嘣。哎，打斗阵吗？打喽，看一下他们。哎、欸，哎，算了，关台关台。是刚刚玩到一半，说想要去尿尿，然后忘记了。哎、欸，之后可以跟你玩这个了，都玩完了啊。之前有人问说要不要玩 Pico Pa， 我说不行，先留在跟他们玩。那现在如果观众有的话，可以来玩了。看一下哦。你们有谁有 Pico Pa 吗？二哦，二哦，是二哦。对吧、啊？有的话就可以观众场了，没有的话那就算了。看一下啊，是。啊，没有，那就算了。那就是。讲屁话！哦，他们都关台了哎。好啦，关台啦，关关，大家晚安。波波。哎看一下哦。看一下看一下。我 YT 先好 ,YT 比较少人。啊这晚安，令晚安，毛太郎晚安，帕夫洛娃晚安。Super Hungry 吗？晚安。番茄晚安，咪咪晚安，小维晚安，米团晚安，冰蓝色晚安，棉被猫晚安，迪恩晚安，雪莉晚安。
米莎卡，哎、欸，米莎卡，你在私讯我图起吧，你再传那个图给我。莫斯比晚安，英美晚安，小猪晚安，米莉晚安，样样晚安啊！你再把你要的图丢给我，我再来画。一样晚安，晚安。兔子晚安，安妮晚安，洛莉晚安，傻哭晚安，我在不在？又帮我挂台，晚安一下。你知道给兔比的，我知道啊。啊，你还是要给我看一下是要画什么啊？我的呢？你存到30000来换啊，你换得到的话，你来换啊。好的，还是你跟他说，看你啊。啊，哎呀 ，ID， 好啦，好啦，大家拜拜。